最近印度国内可以说是各种危机灾难不断，光是在8月7号这一天，印度喀拉拉邦就遇上了2场灾难事故。据印度媒体报道，8月7号连下几天大雨的印度喀拉拉邦发生山体滑坡，当天凌晨时分，一场暴雨袭击了印度西部的沿海地区，脆弱的山体不堪重负，雨水混合着大量泥沙滚滚而下，顷刻之间就吞没了山脚下的村庄，很多人在熟睡中就被夺走了生命。第2天的搜救工作进行得十分艰难，因为大雨还在继续下着，清晨的浓雾让能见度变得极低，当地的通讯信号也出现了故障，这也给搜救增加了难度。目前最新的消息是，山体滑坡已经至少造成17人死亡，另外有至少60人被埋在泥水之中，生死未卜。当地的穆纳尔医院已经被伤员挤满了。喀拉拉邦的邻邦卡纳塔克邦也发生了泥石流灾害，造成了2人死亡，还有另外5人失踪。今年，印度同时遭遇干旱和洪灾。根据印度国内的数据，今年的季风季度带来的降雨引发了比往年更严重的洪灾，洪灾已造成至少803人死亡，1280万人流离失所。但与此同时，印度北部和中部各邦却依然干旱，有的邦的降雨量甚至不及往年的56%。然而祸不单行，同样是在8月7号，喀拉拉邦又发生一起震惊世界的惨剧。据印媒报道，一架从迪拜飞往印度的喀拉拉邦的飞机在降落时冲出了跑道，之后失事飞机的速度丝毫不减，一头跌进了跑道尽头的壕沟里，整个飞机断成了2截，机头部分几乎完全粉碎。事故已确定造成包括2名驾驶员在内的17人遇难，120多人受伤，其中15人伤情严重。调查结果显示，飞机失事的原因可能是飞行员操作有误。由于降低机头的动作太慢，导致在到达跑道末端的时候没有获得足够的减速。一天内发生2次灾难，而且每次都有这么多的人员伤亡，放到印度任何一个城市都是莫大的悲剧，也是对印度总理莫迪的考验。目前，印度的各种危机叠加，一边是不断恶化的疫情，一边是各种天灾人祸，同时还有不断衰退的经济，莫迪可能难以应付如此复杂的局面。